有人说一窝座是鬼灭中最双标的角色，面对同事重拳出击，面对对手总想和他们成为朋友。还有人说一窝座骗了午餐，隐瞒了自己暑假工的身份。但我想说的是，一窝座之所以有着如此复杂的标签，都是源自他那段悲惨到窒息的过去。200多年前，有个男孩叫博志，他生在一个穷得叮当响的家庭，父亲患有重病，要钱全靠他去镇上偷来维持。可是偷东西哪有不被抓的？他一次次被逮到，最后官府干脆在他身上刺了罪犯纹身，还威胁他。从那天起，他就被叫恶鬼之子，谁都避着他。回家的路上，邻居告诉他父亲上吊了。父亲留下的信里说，宁愿死也不想吃儿子偷来的药。这一瞬间，他的家没了，亲人没了，还背着罪人烙印。他被逐出江湖，漂泊无依，这种打击换谁都会崩。博志开始憎恨这个世界，动不动就打架，逮谁揍谁。直到有一天，他一个人差点干掉7个壮汉，被一个叫庆藏的男人拦下，那是个道馆馆主。博志不爽，他一副笑嘻嘻的样子，上来就挑战。庆藏没有报复，反而带他回家去照顾自己生病的女儿小雪。原来小雪的母亲因为压力自尽，庆藏只能四处打零工养家，家里没人照顾他，照顾病人博志太熟了。他给父亲喂药端水的那些年，让他学会了耐心和细致。只是小雪有时候会突然流泪，让他手足无措。他不知道自己一句明年带你去看烟花，竟成了他活下去的动力。2年后，小雪的病渐渐好转，能站起来做活了。博志也成了道馆的得意弟子。有一天，庆藏突然说，你能继承这个道场吗？小雪也说喜欢你。博志愣了半天，还是点头。他发誓这一生要保护他和师傅。可是命运开了个残酷的玩笑。这天，博志回老家扫墓，想着要告诉父亲这个喜讯。傍晚刚回到道场，就看见道馆的弟子跑过来，喊着庆藏和小雪被对手下毒害死了。那一刻，他眼前全是血红色。他一个人闯进对方道馆，赤手空拳杀了67个人，打得他们面目全非。消息很快传到鬼舞石无惨耳中，无惨亲自找上门，给他开了条件，成为鬼就能变得更强，永生不灭。失去一切的博志接受了，从此他成了上弦之3一窝座。变成鬼后，他忘了所有人类的记忆，但奇怪的是，他从不伤害女性。可能他的心底还有那点儿没被吞噬的温柔。无惨很器重他，只派他去执行重要任务。直到那一晚无限列车之战，一窝座登场时，炭治郎已经身负重伤，他直奔炭治郎，要一拳杀了他，却被岩柱炼狱杏寿郎拦下。一窝座愉快地赞美他的刀法，还劝他やはりお前は鬼になれ京次郎，俺と永遠に戦い続けよう。炼狱拒绝了1次、2次、3次，被拒绝数次的一窝座笑容冷了下来。那我就杀了你。接下来就是一场力量与意志的对撞。一窝座一次次被斩伤，却瞬间愈合；炼狱一次次负伤，却咬牙不退。最后，炼狱用尽全力，将刀深深刺进一窝座的脖颈，哪怕胸口被贯穿，也死死拽住他，直到天亮。一窝座挣脱，逃入森林。从那以后，炭治郎的眼中多了一个必须击败的名字。最终的决战发生在无限城。这一次，炭治郎和水柱富冈义勇联手，用炭治郎父亲传下的透明世界打破了一窝座的感知，一刀斩下了他的头。可是没了头的一窝座依然在战斗。就在他要结束富冈性命时，一只温柔的手，小雪的手，轻轻握住了他。记忆汹涌而来，父亲的笑，师傅的信任，小雪的泪。原来他一直想变强，只是为了保护他们。泪水模糊了视线，他停下了手。这一刻，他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，把招式对准了自己，彻底粉碎了身体。一窝座笑着说，真想下地狱，像个男人那样去见他们。在小雪的怀抱里，他终于得到了解脱。一窝座的一生，从恶鬼之子到恶鬼，再到找回自我，像极了被命运推着走的人，一次次被剥夺，一次次迷失。可最后，他还是握住了那点最初的善意。有时候人活着不是为了变强，而是为了守住那个人。